果感到幸福你就拍拍手，拍拍手。如果感到幸福你就拍拍手，拍拍手。如果感到幸福就快快拍拍手，看那大家都一起拍拍手，拍拍手。如果感到幸福你就跺跺脚，跺跺脚。如果感到幸福你就跺跺脚，跺跺脚。如果感到幸福就快快跺跺脚，看那大家都一起跺跺脚，跺跺脚。如果感到幸福你就伸伸腰，伸伸腰。如果感到幸福你就伸伸腰，伸伸腰。感到幸福就快快伸伸腰，看那大家都一起伸伸腰，伸伸腰。如果感到幸福你就拍拍手，拍拍手。如果感到幸福你就拍拍手，拍拍手。如果感到幸福就快快拍拍手，看那大家都一起拍拍手，拍拍手。哇，蝙蝠侠、超人、蜘蛛侠，他们一直都是涛涛心目中的偶像，涛涛也把他们当成是自己的爸爸，画在画里边。画得挺好。难为你送礼物给涛涛。妈，涛涛，他要把礼物要回去。我逗你玩的。送出去的东西我还能收回来呀、啊、真的真的，谢谢伏地魔。好了伏地魔，我们一起去吃饭行吗？走吧。陆哥，这是上海的订货单，我核对了货号、数量和交货日期，可以给配送部发传真了吗？嗯，发吧。嗯，小李，这是财务部让我交给你的，你做完预算跟他们沟通一下。哎，好的好的。嗯，经理，这是您让我从网上收集的资料，您看行吗？国内服装业十项新排序，金秋流行色，客户反馈意见，这么快就做好了，加班了。了解这些对我的工作很有帮助，我也想尽快适应。你以前没做过销售，所以缺乏经验，有空多看看书，多向其他同事请教请教。好。对了，下回像这样的材料双面打印就可以了，节省开支。嗯，知道了。哎，小钟。啊，高经理啊。好几天没见你了，嗯、这两天情况怎么样啊？临时收工作啊，还行。啊，同事之间呢？嗯，都挺好的。哦，嗯，饭菜还可口吧？嗯，都挺好啊。是吗？那我就放心了。来来，坐下，咱们具体聊聊。嗯，可是杜芳已经帮我占了座了，她在等我呢。哦，那你就过去吧，有机会咱们单独聊聊啊。是秋角送的还是老公啊？都不是。电话都追来了。
喂，我在工作呢，有什么事儿啊？收到鲜花还这么冷淡？什么花呀？我让卖花的送到之后给我回电话，喜欢不喜欢？一堆烂草，才不稀罕呢。还嘴硬，肯定偷着笑来着吧？你有事吗？没事，我挂了啊。哎，别，我叫你的事儿还没说呢。一起过周末怎么样？不去，我没空。啊？那可就太遗憾了。我都已经定好计划了，浪漫的烛光晚餐，精彩的歌舞表演，最后还可以到乡村别墅去洗温泉。我可是好不容易才定下来的，你要是不去的话，啊，我想想谁能陪我去呢？你敢找别人去，我跟你没完。那就算答应了。经理，这是库存的货单。还有，我刚和龙云的张总打了电话，他说周末让你亲自给他签约。什么？这个周末？喂，银雪，我都听到了，刚才还说的天花乱坠的，原来还是工作第一。你还不，你这个大骗子，忙你的工作去吧。刚才你宿舍那电话那是怎么了？刚才出了点小问题，现在好了。哦，那我给你打过去，这手机费太贵了啊。哎，不用了，你就拿这个打吧，没事儿。哎，我说，闺女，我跟你妈呀算了算日子，打算呢提前一个星期，下月21号到，你看成吗？啊，爸妈，我忘了跟你们说了。我跟海峰的婚礼，延期了。啊？这为什么呀？出什么事儿了？啊，没什么事儿。是不是姓聂的那小子欺负你了？啊，对呀。没有。海峰马上要升职了，很多事情需要交接。婚礼的事情肯定顾不过来，我也不想让他分心，所以。这是好事儿啊。你吓了我一跳，你！哎呀，这么一来，那你的老公，我们的女婿，那不就是更体面了吗？咱们家呀，可真是双喜临门了。你们呀，就好好的计划计划啊，看看延的哪一天好。哎，可别延的太长了啊！哎，对，这夜长梦多，妈得嘱咐你，这个海峰这么优秀啊，你得把他看紧了。总而言之一句话，闺女啊，你要一切都在掌握中，对，听见没有？对，妈，我知道了，你们放心吧。那再见吧，妈。哟，今天还上班啊？哎。平时那么忙，怎么周末也不休息一下？习惯了。
看来你真够敬业的。哎，你不会也变成有空挣钱没空花钱吧？你可真抬举我。哎，伏地魔，你有什么东西要捐啊？什么？今天我在小区里头组织一个募捐会，是为了帮那些孤儿院的孩子。哎，上居委会特支持啊，反正有钱出钱，有力出力呗。你有什么表示？我不参加你们这种无聊的活动。哎，站住站住！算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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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那去吧。嗯，无聊。涛涛。啊？我有一个主意。什么主意啊？小姐，你可先别走啊！你可是今天我们的募捐状元，走和大家见个面，说两句。您搞错了吧？不是我。没错，就是你。走吧。不是，朱姐。来来来，佳宁啊，我把你们家小聂给拉来了，他还不好意思呢，他这人内向。这怎么回事啊？来来来，先把大红花戴上。哎呀，别别别，朱姐，我这。小聂啊，今天啊，你给孤儿村捐的数码相机是今天捐赠品里最贵的了。所以呀、啊，我们大家一致把你评为募捐状元。数码相机？对呀，就是这个。这不是我？哎，这不是你今天早上给我的吗？他这个人就这样，做了好事呢，不愿意留名。瞧瞧人家这觉悟啊，小聂呀、啊，我今天给孤儿村的领导打了个电话，他们说呀、啊，一直想买个数码相机，给孩子们多照点相，多留念。你呀、啊，今天算给他们了了这桩心愿了，他们让我代表孤儿村的领导，好好的谢谢你呢。这也不算什么，是我应该的嘛，是不是？为了公益事业，我献出一点点爱心，我感到很荣幸，我感到很荣幸。你也太谦虚了，咱们大家给他鼓鼓掌。谁给你们的权利啊？谁让你们私自动我东西了？那个照相机花了我多少钱，你们知道吗？那你刚才说的那么冠冕堂皇的干嘛呀？我有选择吗？安佳宁，你别忘了啊，当初咱们所提那个条件。东东还怎么骂他？别跟我说鸟语。哎哎哎！你有什么你就对我说，你别冲着孩子发火啊。涛涛，回房间去，妈妈跟爸爸单独谈谈。嗯，那可是你放心。爸爸不会欺负妈妈的，爸爸只是跟妈妈意见不统一，好吧？嗯嗯。哎，臭小子，打疼了吧？涛涛很懂事儿，他总想像个男子汉一样保护我。对孩子还挺有耐心，是不是？女人当了母亲之后都这样。男人也一样，只是你还没进入状态。你别给我扯别的。你先说，你照相机怎么回事？早知道刚才的相机没捐，先给你拍下来看看。瞧你脸红脖子粗的。安佳宁，打你回来之后，打你进了这所房子之后，你就没消停过。你不是今天请一些邻居来做客啊，弄得乱七八糟的，要不然就是撺掇人家什么捐款捐物。下星期，社区义务服务。哎，你这上蹿下跳的有什么目的啊？你不觉得为别人做点好事儿，向需要的人提供一点力所能及的帮助，是个很愉快的事情吗？人在困难的时候，真的是需要别人的关心、关怀和呵护的。这出了国、镀了金，说话就是不一样啊。安佳宁，我告诉你，不管怎么着，我的忍耐度是有限的。海峰，我真觉得你变了，你过去的同情心去哪儿了？我怎么觉得你现在每天除了挣钱就是挣钱，你什么也看不见了？你不觉得你的生活很无味吗？你就直接说我是生活的奴隶，赚钱的机器不就完了吗？你活你的，我活我的，井水不犯河水啊。反正啊，你要想留在这儿，就别忘了你当初的承诺。喂，你好。
哎，我是。可以挑底片了。好的。哎，谢谢，再见。啊，陈静，下午例会给我取消，还有晚上的应酬给我安排到后天吧。哎，毒芳，百盛商场这两天化妆品在打折，下班我们去逛街吧。你怎么不叫送你花的人陪你啊？他才不会陪我呢。不好意思，今天是我男朋友妈妈的生日，我得去他们家吃饭，改天吧。没关系啊，反正打折活动到下礼拜才结束呢。讨厌，这么多天都不出现，搞什么鬼啊？真的不管我死活了。喂，啊对，现在，哦好，我马上下来。你怎么跑这儿来了？来看看你的新工作环境吧。别说，跟司立文啊有一拼。虽然是竞争对手吧，但是我还是第一次来的。哎，哎，干嘛呀？这么鬼鬼祟祟的？我可不想让人知道我在司立文工作过。为什么呀？关你什么事儿？怕被误认为是商业间谍，把你给炒掉了，对不对？好了，你跑来有什么事儿？我不能离开太久了。还生气呢？我那天给你打电话，我真是周末有了约会了，谁知道人计划赶不上变化。哎呀，你不用解释了。总之，你是冤枉的，你没有错，对吧？你理解就好。啊，今天我绝对绝对有空，我可是把所有的事情都推掉了，特意来陪你的。我才不信呢，肯定又是空头支票。那婚纱照我不想看了，反正影楼给我打电话说要去看底片，婚纱照。漂亮的新娘，英俊的新郎，婚都不结了，还拍婚纱照干嘛呀？多此一举。行了，我要工作了，你赶紧走吧。你还在赌气呢？我今天真是特意抽时间来陪你的，我的时间多宝贵啊，你不要浪费时间行不行？你还委屈了不是你？这么勉强，你来干嘛？你有时间你就想干嘛就干嘛，聂海峰，你有没有问过我有没有时间？从今天开始，我也是工作第一。你在这儿别影响我工作，快走，赶紧走，走。你别推我，让人看见多不好啊！我才不管呢。祝我们合作愉快，合作愉快。好，再见，再见。嗯。你快走，快走。哎呀，你别推，让人看见多不好。那好吧，等你有时间了，咱俩再去影楼吧。我先走了。还不想呢？不用问了，已经到了。周英雪，为什么你每次见到我都好像很不自在？没有啊。都结巴了还说没有？我可不希望我的下属见到我像老鼠见到猫似的。其实我
一直想找机会跟你道歉，只是不好意思。道歉？是因为上次问路的事？我的态度实在是……谁没有心情不好的时候？再说，上次你也告诉了我要找的地方，我还得谢谢你呢。你不用为此事耿耿于怀。你真的不介意？当然。不过，你是不是有什么麻烦？上次，还有今天。没什么，我自己能处理好。那就好。不过我必须要提醒你，以后在工作时间不要谈私事。这是我对销售部所有职员的基本要求。是。还说不在意，我看就是小心眼。今天一回来也叫涛涛啊？看，口香糖粘拖鞋啊？不会吧？那你跟我解释解释，口香糖为什么会在这上面？涛涛，涛涛啊！这个是不是你干的？还用问吗？肯定是他干的呀！我想听他自己说。涛涛，你说实话，这个是不是你干的？是。为什么？我讨厌他。我没冤枉他吧？他的表现是不是也男孩子的正常天性啊？涛涛，这件事情你做的不对，快道歉。我不道歉。道歉。我不道歉。道歉。我不道歉。你就惯着他吧。在美国，这妇女是不是都这么溺爱孩子呀？妈妈生气了，知道吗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他是你爸爸，怎么能够像爸爸搞恶作剧呢？啊？他不是我爸爸，他是伏地魔。再怎么说，他也是你的长辈啊，你应该尊敬他嘛。佳宁，安佳宁，爷，你又搞什么鬼了？安佳宁，没什么，没什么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你说呢？王总，你找我。来，海峰，坐坐坐。哎，哎。上个季度的服装报表我看过了，非常好。哎，咱们又一次超过了威尔公司，而且跻身于国内服装销售业的前三名。太棒了，我准备给你记个头等功。嗨，哪里哪里，功劳大家的嘛。不用谦虚，谁不知道自打你做了销售部的经理，业绩是节节的攀升。为了表扬你，我多放你十天婚假。婚假？啊。可是我和莹雪打算不举办婚礼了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的房子要有装修延期了，莹雪也想趁这段时间回老家陪陪父母，所以我们的婚礼想往后拖一拖。那也好，婚假给你留着，你什么时间想休，就什么时间休。谢谢王总，这段时间我会更加努力的。我的目标就是让威尔公司没有翻身的机会。太好了，这是我求之不得的事儿。海峰，我一直很看好你，年底之前赵副总就要移居法国了，只要你好好干，成绩突出，
这个位置非你莫属。谢谢王总赏识，我会努力的。涛涛，嗯，昨天的蚯蚓是怎么回事啊？花篮里弄的。什么时候的事儿？妈妈怎么一点都不知道呢？您在聊天呢。涛涛，不准再捉弄人了，一点都不像个男子汉。男子汉，男子汉什么样啊？嗯，就像你喜欢的超人呢、蜘蛛侠、蝙蝠侠，他们都是正面跟对手较量，那就是男子汉。凡是在背后搞小动作的都是坏人，都没有好下场，对吗？嗯。那你是想当坏人还是男子汉？男子汉。好，妈妈带你去看点东西来。嗯，这个是谁呀？妈妈。这个呢？伏地魔。就算你不喜欢他，你不能给他起一个好听的名字吗？好了好了，妈妈不强迫你了。你看这张照片呢，就是爸爸妈妈刚刚认识的时候，那个时候他是妈妈一个朋友的朋友。故事就要这样开始啦。对，后来他很快的就知道我的爸爸妈妈，也就是你的外公外婆去世的早，我一个人在北京上学，他就把他单位发的什么鸡蛋呀、水果呀，都拿过来给我。太想你了。对，他逐渐逐渐地爱上了我，我也逐渐逐渐地爱上了他。你看，这是爸爸妈妈度蜜月的照片。你们看起来很开心吗？对呀，那个时候我们的日子虽然简单，但是非常的快乐。那个时候爸爸下班以后啊，总是回到家早早的把饭做出来，等妈妈回来吃现成的。啊，妈妈记得爸爸做的那道红烧排骨特别的好吃，现在想起来都流口水。吃过饭以后呢，爸爸妈妈就会出去散步，一起看月亮，一起聊天，一起说，一起笑。你们那么好，为什么要离婚呀？是妈妈不好。不可能，一定是伏地魔不好。不，真的是妈妈不好。妈妈那个时候啊，太年轻了，不懂事儿。妈妈那个时候当老师，话说多了嗓子会疼，爸爸就会做很多润喉的东西给妈妈吃。嗯，天冷了，爸爸也会督促妈妈多穿衣服。妈妈睡眠也不好，爸爸也是经常督促妈妈早点睡。你看，爸爸是个多好的丈夫。不可能，爸爸对我凶，也对妈妈凶。涛涛，你不了解爸爸，你慢慢的会喜欢上爸爸的。不，我才不会喜欢上他呢。今天这张画跟以往的不大一样啊，送给妈妈吧。好的，谢谢。不客气。回来了，吃饭了吗？吃了个面包。是什么东西啊？我们给你留了菜。喂。别呗。你什么？今天做了红烧排骨，但我总觉得调料可能放的不大对，没有你做的好吃。那是我的拿手绝活，别人一般很难学得会。嗯，晚上别喝的太多了，对身体不好。要不要来上一点？好，你去拿个杯子。要不要喝？好喝吗？好喝，比饮料好喝多了。别听他瞎说，他会当真的了。涛涛，回房间好吗？
好了。奶奶。哼。心情不错，有什么好事儿吗？算是吧。能说来听听吗？哎，也没什么。不过是这几年我做的比较好，可能会有一个升职的机会。那是值得庆祝的，来，恭喜你。其实我做出来的业绩在同行里可以是数得着的，副总经理这个位置给我是绰绰有余的。那然后呢？总经理、董事长，再来个世界首富。我没有那么不切实际。如果这次提升顺利的话，下一步我会向着总经理的位置去努力的。总之，我会抓住一切机会，不会让任何属于我的东西溜走的。海峰，今天好像是我们回来以后第一次心平气和的吃饭。哦，其实我早就看出来了，你真的是很忙，忙得早出晚归的，忙得根本没有时间顾及周围的一切。看来成功真是要付出很多代价的。不过你有没有想过，在追逐名利的过程中可能会失去很多东西，其实生活当中还有很多的乐趣会比成功本身更有意义。一个男人就是应该要追求事业的成功，成功是第一位，其他都不重要。那你的家人、朋友、兴趣、爱好呢？都要靠边站吗？你好意思跟我说这些吗？当初是谁不顾一切，为了成功跑到国外去了？那时候你的爱人、朋友、亲戚、同事，还有兴趣爱好在哪儿？连我不是也靠边站的吗？现在跑过来教训我，告诉我什么叫生活，很荒谬吧？海峰，我就是不希望你有一天像我现在这样痛苦。挺好的兴致，被搅没了，没钱。大家都已经知道了，上个季度我们的销售额虽然有所增长，但是还不是尽如人意。为什么？因为所有的公司向前迈进的都是一大步，只有我们公司向前迈进的只是一小步，尤其是斯利文公司。去年他们每个季度的销售额和我们都是不相上下，然而今年他们连续两次超过我们，而且还排进了全国销量前三名，这一点必须引起我们每一个人的注意。当然了，我知道在座的各位都非常努力的工作，也很尽职尽责，所以我们必须想尽一切办法，以最快的速度迎头赶上。给大家一天时间，明天早上每个人都要交出提高销售额的可行性方案。开始了吧？啊，开始了，别动。偷偷看了老照片，
还给他讲了一些以前的事情。本想是让他对海峰有些好感，可我又失败了。今天已经是回来第十天了，涛涛依然很排斥海峰，海峰也同样不接受涛涛。我会继续努力，努力。高潇说还真的挺不容易的，海峰果然有两下子。不行，这样不等于主动讲和了吗？太没面子了。书房的东西都换了个位置了。你不觉得这样很宽敞吗？以后啊，你禁止动我东西。好心不得好报应啊。那你帮我个忙吧，给涛涛洗个澡，手破了不能沾水。不是你戴个手套不就完了吗？哎呀，我还好多东西没收拾完呢，厨房的碗也没洗，地也没擦，衣服也没洗。哎，你就帮帮我吧，行吗？到时候又溅我一身水。我保证不会。你保证你儿子会让我给他洗澡吗？我保证。新疆烤鱼。涛涛。啊。妈妈今天手破了，不能给你洗澡，让爸爸给你洗澡，好不好？不好。你看我说什么来着？哎，你等等等等，涛涛，妈妈的手破了，沾水就会发炎的。你今天让伏地魔给你洗澡，妈妈奖励你。那可是他要把我淹死了，怎么办呀？怎么可能呢？妈妈看着他不敢。那我要拿着水枪。不行，今天不能打水仗。那我就不洗了。涛涛，听妈妈话，不洗。哎，别费劲了，我自己去洗澡去。哎，去吧。拜拜。大家一定很奇怪，为什么我叫你们到这里来集合吧？我现在就告诉你们，我看了你们每一个人关于提高销售额的建议，不是搞促销，就是扩大宣传力度。这种常规的方式众所周知，不用你们再白纸黑字的告诉我一遍。我之所以要集思广益，是希望大家能有所创新，能有独到的见解。但是你们让我非常失望。从今天开始，你们每一个人都要在店面站柜台。啊？什么时候弄清楚、搞明白了，再回公司上班。哎呀，真没想到，居然让我们来站柜台，这不是体罚吗？嘘，我才不管呢。什么烂经理啊！哎，他以前也这样整下属吗？没有啊，可能这一次他真的着急了吧？着急？业绩下滑，他当经理的就没有责任了吗？那下属出气算什么本事啊？那没办法，谁叫咱不是经理呢？小姐，这是什么面料的？小姐，问你们呢。哦，来了，谢谢，欢迎下次光临。不用客气。小周，累了吧？快歇会儿，喝点饮料。高经理，你怎么来了？哪里有需要，哪里就会出现我的身影。哎，来来来，
那还带着吃的，谢谢小姐，你们分着吃吧。啊，你要每天来看我们就好了。我也想常来看你们，可是公司的事脱不开身呐。这两天小周他们来一线体验销售，你们多关照点啊。没问题，没问题。哎，杜芳呢？哦，他的脚站肿了，我让他偷偷先回家了。哎呀，罪过罪过。那你怎么样啊？我的也不会打包了。这个马枪，喏，这是我特意给你买的，果仁的，补充补充体力。不用不用不用。客气什么？咱俩谁跟谁？你给大家买了那么多吃的喝的，我跟大家一起就可以了，不用搞特殊。你当然得特殊对待。我一听马强说把你们都下放了，我这心里就开始不踏实，这一天都没上好班。你的事儿就是我的事儿嘛，我如果不对你特别好一点，哪对得起咱俩的交情啊？拿着。我跟您可谈不上什么交情，您还是自个留着吃吧，我得换衣服下班了。哎，那咱俩一起走吧。我男朋友在门口等我呢。哎，小赵，小赵，小赵，你等等我呀！哎，你男朋友呢？我正要去找他呢。小赵，你是不是误会了？我对你没有非分的想法，就是有，我也不敢。我老婆看我看得紧着呢。老婆？你有老婆呀？都15年了，还从来没换过，也不打算换。其实我这个人吧，没别的毛病，就是爱怜香惜玉。一见着漂亮小姑娘吧，我就忍不住要献殷勤，忍不住就伸出援助之手。你长得那么漂亮，总不能怨我吧？比如说吧，你应聘面试那会儿，我一见到你，哎，我心里突然就有一种责任感，我非帮你不可，我非关心你不可。不过你千万别误会，我绝对没有坏心眼，我只是想和一堆美女一起工作，看着舒服，心里美。我相信，把巧克力给我吧。我吧，不哈韩，也不哈日。我这类属于哈女族，马强给我下定义，遇着美女就犯贱，挺精辟的。谢谢你了，哈女经理，走吧。好。